我这个4个蛋的，100块钱的，烤鸟蛋的，1蛋的，就各式各样的煎饼都做过。啊，没错，做很多，都来霍霍你是吧？我都快被你们玩坏了。芝麻葱要来一点不？来一点。准备翻个面。哇，咋样，厉害吧？还可以。不行，你要夸过我，说王子，你好厉害。有点安慰了，师傅。哼，再加2个蛋。你在煎饼界算什么级别的呀？这么说吧，我的对手只有我自己，最强王子。这刀有点高啊，师傅。再撒上灯光，休息休眠。哇哦，10个了啊！好的，能不能吃辣？啊，能吃了。想料要加哪些？黑跟里脊、火腿肠都加吧。可以。哇，师傅，你这饼做的真的好呀！零差评，家人们，吃完你下次还能再来。要不然我们这个煎饼果子总共多少钱？一斤30块钱。好嘞，好嘞。来，你的煎饼果子做好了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没事。